主，我们感谢赞美你的恩典，谢谢您再一次引领我们来到你的施恩宝座前。那我们透过礼拜与你亲近，求主与我们同在，赐福保守眷顾每一个弟兄姐妹，让我们在你的面前领受您大能的恩典，也恳求主你保守眷顾今天所有服侍的同工，我们将他们全然交托仰望，求主引领保守眷顾，并且透过他们的服事来荣耀你的圣名。亲爱的主，我们也将我们的教会仰望在你手中，求你持续的带领保守眷顾我们的教会。那我们在教会当中彼此相爱，也学习如何在社会当中为您做见证。主啊，我们也将我们的国家仰望在你手中，求你持续带领你的平安在我们当中，让我们充满你的恩典，让我们国家的同胞能够更加认识你，全心信靠你。我们这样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圣名求，阿们。各位弟兄姊妹平安，很高兴在这美好的早晨能与各位一同聚集，
敬拜神。因着耶和华我们的神看顾保守，我们得以充满信心、力量来迎接挑战。此时，邀请各位从座位上站立，一起同声开口唱诗赞美：耶和华是我的主。耶和华是我的主，必不致动摇。有耶和华的帮助，还要惧谁呢？耶和华是我牧者，必不致缺乏。有耶和华作我旌旗，必全然得胜。耶和华是我四围的盾牌，是我的荣耀，又是叫我抬起头的神。一宿虽然有哭泣，早晨我们必欢呼。你是我的磐石，耶和华是我的主。耶和华是我的主，必不致动摇。有耶和华的帮助，还要惧谁呢？耶和华是我牧者，必不致缺乏。有耶和华作我旌旗，必全然得胜。耶和华是我四围的盾牌，是我的荣耀，又是叫我抬起头的神。一宿虽然有哭泣，早晨我们必欢呼。你是我的磐石，耶和华是我四围的盾牌。耶和华是我四围的盾牌，是我的荣耀，又是叫我抬起头的神。一宿虽然有哭泣，早晨我们必欢呼。你是我的磐石。一宿虽有哭泣，一宿虽然有哭泣，早晨我们必欢呼。你是我的磐石，你是我的磐石，我的帮助。你是我的磐石，我的帮助。因着耶和华，我们必欢呼；因着耶和华，我们必得胜。感谢赞美主，我们要呼求，能时时与主同在，让神的光辉照亮，让神的荣光遍满，让神的恩典能力充满在这里。我们要呼求神的国度从天降下来，充满在这里。神的国度从天降下来，神的光辉照亮在这里，荣耀尊贵围绕在宝座前，圣洁荣光遍满在全地，神的能力从天降下来，神的荣美彰显在这里，天使天君匍匐在你面前，大能同在充满你殿宇，在这里，在这里，荣耀同在充满在这里，让我们谦卑寻求你，在你殿中与你相遇，在这里，在这里，恩典能力充满在
的国度从天降下来。神的国度从天降下来，神的光辉照亮在这里，荣耀尊贵围绕在宝座前，圣洁荣光遍满在全地。神的能力从天降下来，神的荣美彰显在这里，天使天军匍匐在你面前，大能同在充满你殿宇，在这里，在这里，荣耀同在充满在这里，让我们谦卑寻求你，在你面中与你相遇，在这里，在这里，恩典能力充满在这里，让我们的敬拜不停息，将当得的荣耀全都归于你。荣耀国度充满在这里。荣耀国度充满在这里，大能同在充满在这里，尊贵荣耀充满在这里，圣洁荣光充满在这里，在这里，在这里。荣耀同在，充满在这里，让我们谦卑寻求你，在你殿中与你相遇，在这里，在这里，恩典能力充满在这里，让我们的敬拜不停息，将当得的荣耀全都让我们的敬拜不停息，让我们的敬拜不停息，将当得的荣耀全都归于你。主啊，荣耀全都归于你。我们的敬拜不停息，我们的唱诗赞美不停息。今年2020年已经过了一半，你我身边乃至于全世界都发生了许多大事。然而，不管快乐的日子，不管患难的时刻，主都与我们同行。因主与你同行，你就不会孤寂；因主与我同行，我就不会孤寂。因你与我同行，我就不会孤寂。欢笑是你同行，忧伤是你共情。因你是我力量，我就不会绝望。困乏软弱中有你赐恩，我就得刚强。经风暴过黑夜，渡阡陌越洋海，有你手牵引我就勇往向前。任我所行路径，愿
我所立给予，处处留下有你同在的恩典。因你与我同行，因你与我同行，我就不会孤寂。欢笑是你同行，忧伤是你共情。因你是我力量，我就不会绝望。困乏软弱中有你慈恩，我就得刚强。经风暴过黑夜，渡阡陌越洋海，有你手牵引我就勇往向前。愿我所行路径，愿我所立给予，处处留下有你同在的恩典痕迹。因为主是你的力量，你就不会绝望；因为主与你同行，就不会孤寂。不管欢笑、忧伤，因主与你同行。主与你同行，你就不会孤寂。欢笑是他同行，忧伤是他共情。因主是你力量，你就不会绝望。困乏软弱中有他慈恩，你就得刚强。经风暴过黑夜，渡阡陌越洋海，有主手牵引你就勇往向前。愿你所行路径，愿你所立给予，处处留下有主同在的恩典。经风暴过黑夜，经风暴过黑夜，渡阡陌越洋海，有主手牵引你就勇往向前。愿你所行路径，愿你所立给予，处处留下有主同在。愿你所行路径，愿你所行路径，愿你所立给予，处处留下有主同在的恩典痕迹。我们一起低头祷告。创造宇宙万物的神，爱我们的天父上帝，愿万般的荣耀都归于你。感谢主时刻的陪伴与照顾，当全世界都还在面临严重疫情的同时，在台湾的我们得以享有安全的生活，能来到教会与弟兄姊妹一同聚会敬拜。求主与我们同在，看顾保守我们的所言所行，让我们活出主所喜爱的生命。我的祷告不完全，让我们以主祷文来祷告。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弟兄姊妹，请坐。
位家人朋友们，还有各位孩子们，大家平安。我们一起来领受上帝的话语，记载在圣经旧约士师记第4章第1节到第9节。士师记第4章第1节到第9节，我们一起来念。第1节，来，以户死后，以色列人民又得罪上主，所以上主把他们交在统治夏所城的迦南王耶宾手里。耶宾的统帅是西西拉，驻扎在外邦人的夏罗舍。耶宾有900辆铁战车，他残酷暴虐，压制以色列人20年。后来以色列人民呼求上主帮助，有一位女先知叫底波拉，她是拉比多的妻子，当时做以色列的士师，在以法莲山区拉玛和伯特利之间有一棵棕树，她常坐在那棕树下，以色列人民都到那里请她主持公道。第6节，有一天，他派人到拿佛他利的基低斯城去招亚比挪安的儿子巴拉来，对他说：上主以色列的上帝命令你说，你要从拿佛他利哈西布伦之族中召集1万人，率领他们到哈伯山。我要引耶宾的统帅西西拉率领战车和军队，在基圣河向你迎战，但是我要把他交在你手里。巴拉回答：如果你跟我去，我就去；你不跟我去，我就不去。底波拉说：好吧，我跟你一起去。可是你打胜了，也没有攻击，因为上主要把西西拉交在一个女人手里。于是底波拉和巴拉一起往基低斯出发。今天早上蔡牧师要带给我们的信息是圣经人物系列第36讲底波拉。圣经人物系列第36讲底波拉，让我们用恭敬的心来领受。弟兄姐妹，大家平安。今天是圣月主日。那牧师曾经跟大家说过，我们应该每个礼拜都是圣月主日，因为每个礼拜天我们都应该用敬虔的心，用诗歌、用音乐来表达我们对上帝的尊敬。甚至可以这样说，我们每天都应该用诗歌、用音乐来赞美这个值得我们赞美的上帝。所以我们今天特别透过这个圣经当中的人物底波拉，一起来思想我们怎么用一种，不管你用什么样的方式去侍奉上帝，你应该在生命当中要装备什么样的特质，才能够成为上帝所喜悦的器皿。那在领受上帝的话语之前，我们同心来祷告。亲爱的主，我们感谢赞美你的话，你的恩典，因为你的引导保守眷顾我们，让我们充满由你那里赏赐的一切恩惠。主啊，特别我们要透过你的话语来领受祝福。我们恳求您持续的浇灌属天的智慧，帮助我们明白你的话语，并且赐给我们丰盛的爱心以及信心，让我们可以照着你的话语来行，来荣耀你的圣名。我们这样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圣名求，阿们。好，我们看完了约书亚之后，我们开始进入士师记牧师没有要把每一个士师的故事都跟大家分享那我们会找其中几位比较有特色的，我们来跟大家分享。那今天我们要来看士师记当中的一个非常具有代表性的士师特别是她的性别她是一个女士师我们首先来看今天的这个经文背景在底波拉当士师前的那个时代
圣经说以色列百姓又得罪神啊。以色列的历史哈，我们常常看到它一直有一个循环哈，也就是说他们常常那个遇到困难的时候就会归向神，然后之后在平顺的日子他又忘记神，然后可能又陷入了困境当中，才又想起神，所以那个时代是一个非常混乱的时代，所以他们得罪神，又去敬拜别的神偶像神明。那圣经记载说，上帝就把他们交给统治下所城的迦南王耶宾的手里。因为耶宾的统帅是西西拉哈，那耶宾有非常强大的武力，圣经记载说他有900辆铁战车，而且他的个性相当的残暴，他压制以色列人20年，所以以色列人后来就呼求上帝帮助。这时候上帝就兴起一个士师来帮助以色列人，这位士师就是底波拉。底波拉她非常特别，她就是以色列的士师当中唯一的女士师。她是一个敬虔、有智慧、有胆识的领导者，她具有很大很大的能力。她带领以色列人去打了一个非常漂亮的基顺河的圣战，然后带给以色列人有40年的太平日子。那今天我们要透过她的生命特质来学习如何成为上帝所使用的一个器皿。我们一一的来跟大家分析。那从当中我们也可以学习使自己成为上帝所喜悦的人。首先我们要理解在以色列人的传统当中女性几乎是没有什么地位因为在传统犹太人的社会女性是依附在男人身边我们可以这样解释当时妇女的地位几乎不像做一个人她是附属于男人的财产那所以女性几乎是完全没有地位我举一个例子来跟大家分享如果你去看申命记24章的第1节这段经文是这样说的，说人若娶妻以后见他有什么不合理的事，不喜悦他，就可以写休书交在他手中，打发他离开夫家。那这段经文他没有做很清楚的诠释什么叫做不合理的事。那丈夫因为他做了什么不合理的事，不喜悦他，圣经里面没有解释，所以就出现了不同的学派，有不同的解释。在比较严谨、比较保守的一个叫做萨满学派，他们认为这个不合理的事只有一件事情，就是妻子有不当的行为，就是违反了圣洁，有了婚外情，那做丈夫的因为这样子不喜悦他，就可以写休书交在他手中。所以唯一一件事情就是妻子犯了淫乱的事情，就是产生了婚外情，当然丈夫就有这个权利请他离开，写休书给他。但是有另外一派是比较宽松的学派，叫做希列学派。他们认为只要丈夫不喜欢，看不习惯，就可以决定休妻。那这一派对于这个离婚写休书的这个教训我们今天听起来是很荒唐的，但是的确存在。我们可以从许多资料当中去看到在当时什么叫做丈夫，就是说见他有什么不合理的事情不合理的事情有非常多。譬如说有一个太太她煮的菜不合她的胃口，不合丈夫的胃口，丈夫就不喜悦，就可以写休书叫她离开。或是他的太太在路上跟陌生的男生或是跟其他的男生讲话，丈夫觉得很没有面子，就可以写休书叫她离开。或是在丈夫面前对公婆说话的态度不够恭敬，丈夫也可以写休书叫她离开。甚至于说
他讲话太大声，让邻居听到他的声音，都可以成为离婚的一个理由。甚至有些拉比更夸张的，就是把这个放宽这个丈夫不喜悦这句话他表示说，如果一个男子他看到另外一个女子长得比他太太更漂亮，他觉得很不合理，很不喜悦，他就可以写休书叫他离婚所以我们从这个解释当中我们发现说，当时是以男人为中心的一个时代。妇人在早期的这个犹太社会当中完全没有地位很容易失去生活的保障所以我们可以理解在旧约时代以男人为中心的传统社会当中，底波拉他可以成为一个领导者，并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他必须承受很大的挑战跟质疑。作为一个女性，真的可以带领以色列人吗？成为以色列人的领袖吗？他真的有那种能力吗？我们不要说旧约时代现在在我们这个时代，大家记不记得我们现在的总统蔡总统，他在还没有当总统之前，他参加党内初选的时候，就有这个党内的这个大佬说什么穿裙子的不适合当三军统帅，大家记不记得？所以在这个现在我们这个已经经过这么多年这一个民主的时代，都有可能发生这种歧视的状况，何况是在旧约时代。所以我们可以明白底波拉要脱颖而出，接受上帝的呼召，是必须要突破很多的限制要突破传统的束缚，才能够承接上帝所交付他时代的使命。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要透过这样去理解在当时的社会的习俗下，上帝竟然拣选一个女性成为以色列人的士师，一个领导者，表示说上帝的眼光跟我们的眼光不一样。上帝只看重人的能力，而不是人的性别。今天我们看到许多妇女的能力备受肯定我们看到《富比士》杂志前一阵子有刊登一则，这个标题是什么样？标题说对抗武汉肺炎反应最好的国家最佳的国家有哪些共同点？他的答案是什么？他们全部都是女性的领导者其中也包含我们的总统所以今天我们看到女性的领导者扮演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表现甚至于比许多的男性更加突出在教会当中其实长久以来我对台湾教会的观察教会当中的姐妹事实上扮演教会服事的角色比许多的男士更加的投入所以在座的男生真的要加油了啦真的要加油了但是我深信上帝会呼召更多的男性或是女性的领导者，成为教会与众人的束缚。所以透过这样子，我们知道上有很多的传统如果它不合理，事实上它会带来一种限制。我们应该突破它来承接上帝的呼召，承接上帝的使命。因为上帝看人不是不在乎他的性别，不在乎他的阶层，在乎他的地位，而是在乎神真正要使用这样的人，成为众人的祝福。这是我们要理解的。第二件事情，我们来看底波拉的服事。圣经当中这样说，有一位女先知名叫底波拉，是拉比多的妻，当时做以色列的士师所以从这句短短的对于底波拉的介绍我们发现底波拉她扮演3个不同的角色，她扮演女先知，扮演士师，还有扮演妻子。虽然圣经没有明说，但是我们可以深信，她之所以会得到百姓的爱戴，愿意接受她的领导，她一定是把她的每一个角色都扮演得很好。这边我们先来看，他提到了他是拉比多的妻子我们可以理解就是说，他没有因为侍奉的工作而忽略了做
为别人妻子的角色，他一定尽心尽力来料理家庭的事务，并且善尽责任，扮演领导者的角色。所以一个好的领导者，一个好的属灵领袖，他要适当的扮演各种不同的角色。事实上，我们每一个人都会有不同的身份，可能你在家里是某一个角色，在教会可能要扮演另外一个角色，在社会或者在学校当中扮演另外一个角色。我们在不同的角色当中，都是上帝的呼召，都应该因着我们努力的扮演好这个角色，来荣耀上帝。所以这边我们前一次提到过我们上回说侍奉神的上帝对我们侍奉的要求是尽这个字嘛，要尽什么？尽的意思不是只做教会的工作。上帝呼召我们扮演不同的角色，我们都应该回应上帝的呼召，把每一个角色都扮演好，用各种角色去荣耀神。不能只在教会的服事做得好，家庭却搞得乱七八糟，支离破碎；也不能只顾自己的事业，教会的服事推得一干二净，都不是这样。我们要仔细的去思考，我们会不会因为事物的繁忙，被这个工作事业捆绑住，以致没有办法安静下来亲近神，或是我们只是一头热的做侍奉的工作，而忽略了我们的工作跟我们的家庭，这些都是不对的。我们要把每一个角色都扮演好，在每一个角色当中都去荣耀神，都去祝福人。所以有关服事的先后次序，牧师的建议是要从自己的生命做起，然后从身边的人开始扩展，然后最后才是我们的教会、社区跟社会。所以如果我们把它分作3个部分，首先要做的是什么？第一个要做的是我们要先建立跟上帝亲密的关系。我们要相信上帝给我们最优先的责任就是建立我们自己跟他有良好的关系。为什么？因为这是我们生命的根基。如果这个根基没有建立好，其他的关系、其他的工作都不会稳固。所以你要花一点时间去建立你跟上帝之间的关系，这是最重要的。接着我们跟上帝有建立好的关系之后，我们要建立我们身边的人好的关系。有些人在教会好像天使一样，回到家里变成恶魔，这个都不好。你一定要在家庭当中去做见证。所以第2个部分是要建立跟家人亲密的关系。如果我们当中已经结婚的，你最先要关心的就是夫妻的关系。夫妻的关系良好，才能成为儿女学习的榜样。万一如果夫妻的关系不良，或是家庭搞得乱七八糟，常常会影响我们的儿女，对人际关系当中有负面的影响。因为儿女在这样的家庭当中学不到正面的处理问题的态度跟方法，所以长大之后他也很困难发展好的人际关系。所以家庭当中是重要的，请大家要特别注意。保罗在提醒提摩太，在牧会的生活当中要注意说，教会的领袖必须善于处理自己家里的事，使儿女知道顺从，事事敬重。一个人不知道处理自己的家，怎能看顾上帝的教会呢？这个是圣经对我们的提醒，我们一定要注意。所以从自己个人开始，然后扩展到跟自己关系亲密的人，那最后是什么？最后就是跟外界的关系，也就是说才是教会跟社区的服事。我们一步一步把我们上帝给我们的每一个角色都把它扮演好，这是我们要学习的功课。那接着第3样，我们看到底波拉除了做一个妻子之外，他还做士师跟先知。我们要理解士师这个字，原本的意思就是审判官。所以我们看到底波拉他真的是在做审判官这件事情。那
圣经这样说哈，说底波拉住在以法莲山地拉玛和伯特利中间哈，在底波拉的棕树下哈，他都坐在一棵棕树底下，以色列人都到他那里去听判断啊，可见说他是真正的在执行士师这个角色的职分啊。那事实上要成为一个审判官哈，要帮助别人啊，帮助两造去分辨什么是正确的啊，其实需要几种能力的哈。第一种是什么？需要有来自于上帝哈属天的判断能力啊。我们看到圣经说，以色列人都上他那里去听判断啊，可见说他的判断是睿智的，是正确的，是完全按照上帝的吩咐行判审判。那一个人怎么样可以完全按照上帝的吩咐去行审判？就是他要跟上帝保持一个好的关系嘛，才能够做正确的判断。他要理解上帝的心意，才能够照上帝的原则、照上帝的法则去做判断。所以底波拉跟上帝有特别的关系，因此他拥有属天的判断能力。这一点是我们在座有志要成为属灵领袖的人要学习的。我们要先建立跟上帝好的关系，我们在做判断的时候才能够拥有，才能够真正去明白上帝的心意。那有了这个属天的判断能力之后，还要加上什么？还要加上能够秉行公平正义的哈。我们人都有人的软弱哈，有时候我们在知道明明应该怎么判，可是我们人性的软弱哈，会让我们偏失啦。所以，我们看到底波拉并没有这样啊。他人之所以会到他面前去接受他主持公道，表示他除了有属天的判断力之外，他也能够照着公平正义去做判断，去做决断。圣经这样告诉我们说：你们不可以歪曲正义，不可以偏护穷人，也不可以讨好有权势的人，不能因为这个人身份地位有所偏差，你们要用公正去评断同胞。作为一个审判者，不能徇私，不能偏私，要公正客观。也就是因为他有属天的判断力，也能够秉行公平正义，所以我们看到结果是怎样？他赢得众人的信任跟敬重，所以大家都到他的面前去接受他的判断，大家都爱戴他，敬重他。那我们甚至看到刚才所读的经文当中，他们要出去外面征战，他呼召一个巴拉来带领大家去征战的时候，巴拉跟他说：如果你不去，我就不去了，你一定跟我一起去。为什么？因为底波拉给人一种安定感，让人觉得他在身边的话，这一切都会事事顺利。所以可见他在以色列众人心中是有非常非常重要的地位。这是他的第三个特质。那第四个特质呢？我们在圣经当中发现底波拉他不是一个强势，让人很难跟他同工的人。我们常常看到很多的领导者，他有很强的能力但是因为过度的强势的作风使被他领导的人很难受，就是不好过。但是底波拉不是这样的人，底波拉非常的柔和谦卑。底波拉这个字他的名字这个字的意思是蜜蜂蜜蜂是很会合作的昆虫，所以他人如其名他很会组织跟委派，他知道挑选适合的人去做适合的事情。他们要去征战，他知道巴拉是大将之才，他就知人善用的邀请他来为以色列人带领以色列人去征战。当巴拉信心不足的时候，要求底波拉一起同去，他没有责骂他软弱没有信心，他是同意他勉励他提醒他，并且跟他同去。所以我们可以理解，就是他的性格是怎样，是一个温柔当中带有坚强，可以给一个团体带来很大的鼓舞。虽然他有告诉巴拉说最后
对方的大将西西拉哈会死在一个女人手里哈。你们继续看下去就会发现故事的发展，但是他依然跟这个信心不够的巴拉同去，因为他们是要完成上帝的工作，不能因为自己的情绪啊而有所阻碍啊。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他的性格是温柔谦卑，不断的给予他的团队鼓励跟支持啊，这也是我们要学习的啊。我们是一个团队啊，所以要彼此的合作，彼此的鼓励啊。那最后我们来看底波拉哈，他不是一个喜爱抢功的领导者啊。在他们打胜仗之后哈，在基顺河他们得胜之后，他没有将功劳完全归给自己哈，他没有说啊巴拉你看都是我跟你同去，我们才会赢啊。他没有归功自己，荣耀自己，反倒是谦卑的将功绩归给众人，并且感谢的将荣耀归给上帝哈。所以我们看接下来哈，他跟巴拉做了一首诗歌哈。他们打胜仗之后，就会用诗歌去赞美神。在诗歌当中，当然有提到巴拉，也有提到底波拉，但是哈，他一开始的时候就这样说。他说：“因为以色列中有军长率领，百姓也甘心牺牲自己，你们应当颂赞耶和华。”所以从这句诗歌的重点当中，我们可以了解哈，他深知哈，他的得胜是什么？他们之所以得胜，不是某个人的功劳啊，是因为这是上帝的应许，所以要将所有的荣耀都归给神，而且这是因为人愿意互相的配合。所以将功绩归给其他的人，他没有将功劳全部揽在自己身上，尊荣自己，而是学习将功绩归给人，将荣耀归给神。所以，一个真正成功的领导者，应该照底波拉这样做，视名利为粪土，也唯有这样的人才能够真正成为一个领袖，得到上帝的喜悦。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今天是教会的圣乐主日，你知道要用音乐赞美神是必须要大家一起合作。我们刚才看到敬拜团，敬拜团每一个人都要贡献自己的能力，但是在这个贡献自己能力的过程当中，又不能彰显自己，是必须要跟其他的人合作，这样才能够完成上帝交代我们的工作。今天我们也学习每一个圣乐的服事当中的每一位，我们每一个人都是教会当中的一份子，都有神呼召我们来参与的一个使命。所以我们每一个人要积极扮演我们的角色，同时又愿意跟其他的人合作，然后将所有我们所做的成就都归荣耀给上帝。这是我们在每一个主日当中透过音乐，透过诗歌应当去学习的，也透过今天我们所研读底波拉的生命特质，我们自己来思考，是不是我们每一个人都可以真正成为上帝所使用的器皿，用我们的生命成为一首诗歌来荣耀上帝。愿上帝亲自赐福保守眷顾我们，我们同心来祷告。亲爱的主，我们感谢你的恩典，谢谢您透过圣经当中的每一个人物，他们的生命特质，来让我们知道你喜悦什么样的人。求主让我们学习底波拉的生命特质，让我们真正能成为你所使用的器皿，成为一个服侍众人的属灵领袖。求主帮助我们，奉耶稣基督的名祷告，阿们。好，我们用一首诗歌来回应神的话语。留下是你光。
闭上。这首诗歌帮助我们去思想，有主与我们同在，我们就会得着无比大的力量。如果我们愿意跟神同行，我们就会一步一步走上上帝的心意。牧师这时候要为大家来祷告。我们当中如果有特别需要别人为你代祷，你正遭遇着无法解决的困境，或是你的亲人，或是你自己本身身体上有病痛，需要人家为你祷告的，你把你的手举起来，我们的团队会来服侍你。那我们有举起的弟兄姐妹，我们请我们的代祷者来协助。前面这边有姐妹，我们来帮忙一下。那其他的人，我们也可以把手放在我们的心上，我们对神说：主啊，求你赐给我像底波拉一样的领袖特质，让我们在教会当中，在社会当中，在我们的家庭当中，可以服侍众人。求主使用我们，真正成为别人的祝福。亲爱的天父上帝，你是值得我们赞美的主，是呼召我们的真神上帝。主啊，我们愿意跟随你，求你保守眷顾我们，与我们同在，与我们同行。求主在我们的前面当中引路，让我们走上你的恩典之路。我们特别奉耶稣基督的名祝福举起手这些弟兄姐妹。主，我们深知在你凡事都能，我们愿意依靠你，全心信靠你，来得着帮助。我们恳求您与这些弟兄姐妹同在，保守眷顾他们的心怀意念，让他们遇着困境的时候，学会用信心来仰望神，并且在神的帮助之下，明白自己当怎么行来荣耀你。我们特别将所有的弟兄姐妹交托在你手中，主啊，你就赐给我们每一位有底波拉的生命特质，让我们成为你所使用的器皿，用我们整个生命来为您做见证，来荣耀你的圣名，并且带给与我们接触每一个人祝福。求主保守眷顾这一切，奉耶稣基督的名祷告，阿们。在还没有奉献之前，我要代表双联教会欢迎第一次来我们的教会做礼拜的来宾。在你的座位前面有留名卡，请你填写了之后交给我们收奉献同工，让我们有机会来介绍认识你。那奉献是基督徒回应神的爱的一种方式，那请我们用心预备心来奉献。
请起立，让我们来做奉献的祷告。爱我们的父神，我们献上我们的金钱，求你悦纳，求主帮助我们，不要做金钱的奴隶，不要只单顾个人的事情，我们要多关心别人的需要，也要关心到上帝国度的需要。这样祷告都是奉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请坐。我们一起来关心教会的消息，请翻开周报第6页。本会消息，第一点是本周特别的事工。本主日是本会所定的圣乐主日，期盼兄姐们时常在信仰生活中用吟唱圣诗的方式来敬拜、赞美、感谢我们的主，并且成为我们的信仰告白。我们也要感谢陈玉芬总监跟蔡佑婷老师在第2场礼拜会前用钢琴2手联弹带领我们透过圣乐来敬拜赞美主。愿上帝纪念而且赐福他们的服事。第2点，肢体关怀。本会的会友林张淑 Niloma 就是林九恩长老的妈妈，在7月20号安息主怀，并在8月1号，就是这个礼拜六上午10点，在本会10楼礼拜堂举行告别礼拜，请兄姐关心代祷，愿上帝安慰遗族。第2点是本会会友杨成辉弟兄的爸爸杨国宝牧师在7月21号安息主怀，请兄姐关心代祷，愿上帝安慰遗族。接下来我们邀请蔡牧师来做欢迎来宾。不知道在座有没有第一次来到我们教会跟我们一起礼拜的弟兄姐妹？如果没有，好，那这时候我们一起起立来唱最后的歌曲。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扶持与相通，与你们同在，直到永远。阿们。好，我们互相请安问候，愿上帝赐福保守。